那么我从过30年的积累，我只是说为人民留下这个瑰宝。 台湾这几年当中呢，陆陆续续也差不多几十万人来博物馆参观过了，在台湾展示，很多人他是非常喜欢的。作为乌木来讲呢，它的主题就是传统文化，让人们呢更透过乌木的艺术、乌木的内涵，把我们的传统文化的内涵，辐射到全世界，那是更有必要的，让人们呢对传统文化更深入理解。